这得做一做，不要想着动手脚。有个吃货女友是种什么体验？来宁夏怎么能不吃一顿手抓嘞？你好，现在还有手抓吗？有，能不能玩个游戏啊？来呀，一口价，然后管我们2个人吃饱。我们姐不做这个，你跟我你问一下老板呗。 Later， 可以的，100块钱就行了。我比较能吃，给你500块。给多少？500。多了。吃超了你也别生气，吃少了我也不退。可以是可以，但我不能这么收你。真不多。那我得过去啊，我看你咋吃。500块钱吃不完。谢谢。你看您吃完不是你496吧？那你先上2斤吧。他的手抓羊来喽！哇，看这又给他馋的，迫不及待直接啃了起来，沾上尿汁，又是不一样的口味更替，给小嘴巴大大的震撼。老板来观战了，先2斤啊！辣椒面跟上，现在就给年轻的老板见证一下食客的奇迹。小嘴巴巴的，双管齐下，羊肉也是嫩的，一咬就下来了，掌控肉肉的感觉也太爽了，也是引来了小姐姐们围观。今天辣椒面首当 MVP， 馋肉也不放过。小宝可是食肉动物，这给他美的，肉给他吊成翘嘴。再来口小菜，弟弟也有没有让小起来？老板再来5斤。这是5斤，真不信你。你要能吃完，我把店送给你。老板可不能意气用事啊！这是羊脖，这个是内条。哇，我就在旁边盯着你，不要想着动手脚。OK， 没问题。这不得给老板上一课。哎，别在外面跑，我皮肤都变黑变粗糙了，你怎么还是白白嫩嫩的？你试试这个肌肤未来2代377面霜，这用的可是他们家新升级的专利2代377，不仅源头控黑的效果更好了，它还能化解老旧的黑色素，再搭配上触渗技术，就像装了美白加速键，能让你白得更快。还有蛋黄提亮的成分，让你的皮肤更透更亮。熬夜暗沉的时候用也很合适，用着也挺温和的，你也快去试试吧。继续开吃。羊脖肉有吃过的吗？这看起来肉也太多了吧，看得我都馋了。酸辣齐下嘴，爱吃辣的朋友有福了。这一口是多少人的幻想，又变成全场焦点了。荤素搭配，干肉效率更翻倍，骨头上任何一处的肉都不能放过。隔壁店老板也被吸引，串来袭。这小脑瓜总有很多新奇的吃法。自制生菜包，谁想吃？一口下去不要太享受。提牙子也来一口。一个人光手抓就4斤了。老板没了，继续，我这有3斤，吃完了我再给你上。好嘞。看着吃肉的牛劲，也不知道平时拧不开瓶盖的他去哪了。越想有一块肉逃过他的法眼。带脆骨的，你们爱吃吗？现在也是无辣不欢了，吃的这嘎嘣脆的。弟弟又吃一大口，求老板心里面子。这一块沾满酱料的肉，到这你们都几分饱？小宝牌自动脱骨机上线。来，美女，吃一份炒饭，隔壁老板送你的。隔壁老板都没来，不是你拿来的吗？送你的，反正是。再给我来2斤手抓。还2斤，这碗蛋炒饭都不够你吃的。我们最后的2斤没了吗？那还有像你这么吃的，都让你吃完了。要是还想再吃生肉，可以打包带走的，我给你装上。那我明天再来呗。明天还来，明天咱们玩1000的，要不然我就关门。还是先干饭吧，2口直接秒掉。再扒拉讨饭，简直绝了。你们是有自己的账号吗？叫什么名字呢？5万宝。哎呦，上你的大当了！哎呀，加一个。有人欢喜有人愁，小宝又偷偷炫了起来。别给我老板吃黄了，明天还上班呢。现在的速度一点不输刚开始的第一块。小宝的饭量指引大海的方向。吃又不吃蒜，你们接，给他香迷糊了，根本停不下来。你吃货女友是种什么品味？什么鬼？好社死啊！我老公这会儿一直在刷你的视频，总感觉现实中没见过，你知道吗？我一直以为所有的吃播都是吃一口吐一口的，今天看到你这么真实的吃，我真的很惊讶，太惊讶了。谁能告诉我这一碗饭啥时候吃完的？扒拉就没了。吃饱了吗？饭饱。你还吃饱呀？一共吃了多少？没必要补。要补，真要补，真要补，我真要不要补，真要补。你补了，我给你带点我们的生肉。不用，真的。还要补88是吧？小哥计算中。前的宝宝们，你发我也发。说了啊。这是魔术，这一定是魔术。有个吃货女友是种什么体验？快点，今天吃大餐。
你好，现在能吃吗2位吗？对，2位。菜单上所有的都给我来1份，不切的三文鱼，鱼腩给我来5条，每人限1份，1顿是2千。刺身4条不切的，2份切的，然后这边就是不能浪费了，按菜单上面也在购买。好嘞。今天三文鱼主题自助已实现三文鱼自由了。关注好持久，按现实所以我打算真死我吃！到尾。有了监督员加持，寿司也是打响了今天吃饭的第一口。串串来袭，肉与碳水的结合，也是成功激起了他的樱桃小胃，吃的连连点头了。各种主食都上的很快，三文鱼寿司拼盘稀稀入。煎三文鱼，樱桃小嘴一口消灭，三文鱼面条一口就没了啊！我也加餐了。今天的主角来了，沾上想要吃，等的太久，直接先给大家炫一个。小口吃鱼的满足感，此刻体现的淋漓尽致。小哥坐不住了，也来表演了，继续滚呀！馋这一口老酒，小嘴巴吸溜的越来越利索了。战斗力真的，我们已经歇了，来新菜了，哎呀妈，又是寿司，弟弟也来一大口，这是主食大集合。三文鱼盖饭对他来说妥妥的幸福。这一碗饭扒拉的速度，我也不敢想。任何肉在小宝面前都显得不堪一击。又是一份主食，到这你们几分饱了？这小嘴巴拉巴拉的一碗就解决了。小甜点拉丝，我看着眼睛巴巴的，甜食一来更换口感，形成无形的永动机。给我来10条不切的，然后10条切的，小哥彻底懵逼，绝不会浪费，我飞绝对不镜的画面会浪费。，新加的三文鱼啊，淋上玉米汁，先浅尝一小口，左右开弓2口就解决了。三文鱼转盘来，满足感也是直接让他直摇头了。前方高能，请勿模仿。没了啊！没了。再来一个，我手机都没反应过来。再次高能别砸。啊！这是魔术，这一定是魔术。冰肚子里面有个无底洞。连接着赌来 A 梦。三文鱼卷卷，下口表情包了。继续干饭，刘仲银在风中凌乱，淋上柚子，小嘴吸溜一下就进肚。真的有那么丝滑吗？吃又不吃蒜，你们接。跟刚刚一样吗？转盘行动正式启动，吸星大法。小哥也还怪幽默的乐，气得馋坏了。来一口，小宝紧跟着来一小口。你好，点菜。已经用餐时间有80多分钟。啊，这是最后一轮是吧？三文鱼配奶油给我来10份，继续给后厨上强度。那就先这样吧。浓汤率先上桌，三文鱼奶油紧跟其后。刚才吃完就惦记这一口，果然甜味的更加让他心动。浓汤撒上，双倍的快乐，吃的更迅速了。汤底也是不能浪费，说溜干净。弟弟率先糊口蘑时，小宝不甘示弱，连忙炫上。继续上菜。哇塞，谢谢。这是什么大烧饼？话不多说，直接上嘴，都吃成小花猫了。弟弟吃不下了，也想来一口。看了眼弟弟的功夫，这一大个就没了，皮牙子返场了。炒饭啥时候吃完的？又只剩一点，在这里扒拉扒拉了。吃完了吗？饭吧。赶紧点关注。谢谢，祝你们越来越美，当美的。